枪子拍着大财空。大部分的查甫人，若是到第20岁，拢必须爱入伍当兵。一个查甫人经过军中的磨练，退伍了后出来到伫社会，无论讲话、做代志，还是各种的言行举止，看起来比较也较成熟，袂阁亲像少年家仔迄种无知影款的型。伫部队内底，上界上接触的就是武器，因为咱拢知影，武器是甲对敌战争相抬要用的。其中上界基本的武器，也就是步枪。一般若是新兵入伍，就必须爱开费真侪时间，接受有关步枪的基本训练。因为枪子是拢无生目睭，若是无训练到真熟手，就有可能去伤到无辜的人。一支枪若是要使用甲真有效果，毋是只有为晓拍枪那定，还阁有爱训练上甲真准。因为对敌毋是徛伫你面头前，戆戆啊出在你拍。拢嘛是秘伫真远的所在，若毋是目睭金金上互斟酌，要哪拍袂着？所以一定爱训练甲真彻底，安尼迄支枪拍起来嘛较有效果，也较袂了枪子。若是用枪要来拍一个人，大部分拢嘛上身躯较大的目标。无人雕工去甲上大财空，一粒枪子若是无拄好去拍着大财，安尼迄个人真正是注定要死的。所以枪子拍着大财空，就是注死的意思。伫咱台语，注死的讲法，并毋是自家爱死的意思，是在形容一个人真好运。世间人一切的成就，并毋是简单天候靠运气，上界重要的是爱靠家己平时的努力打拼，才会通享受到成果。圣经甲咱讲，正直伊会田园的，要有美娘教业。箴言28章19节。一个人若是只有要靠运气，毋去打拼努力，迄就真正自家爱死。枪子拍着大财空。大部分的查甫人，若是到第20岁，拢必须爱入伍当兵。一个查甫人经过军中的磨练，退伍了后出来到伫社会，无论讲话、做代志，还是各种的言行举止，看起来比较也较成熟，袂阁亲像少年家仔迄种无知影款的型。伫部队内底，上界上接触的就是武器，因为咱拢知影，武器是甲对敌战争相抬要用的。其中上界基本的武器，也就是步枪。一般若是新兵入伍，就必须爱开费真侪时间，接受有关步枪的基本训练。因为枪子是拢无生目睭，若是无训练到真熟手，就有可能去伤到无辜的人。一支枪若是要使用甲真有效果，毋是只有为晓拍枪那定，还阁有爱训练上甲真准。因为对敌毋是徛伫你面头前，戆戆啊出在你拍。拢嘛是秘伫真远的所在，若毋是目睭金金上互斟酌，要哪拍袂着？所以一定爱训练甲真彻底，安尼迄支枪拍起来嘛较有效果，也较袂了枪子。若是用枪要来拍一个人，
大部分拢嘛上身躯较大的目标，无人调工去甲上大财空。一粒枪子若是无拄好去拍着大财，安尼迄个人真正是注定要死的。所以枪子拍着大财空，就是注死的意思。伫咱台语，注死的讲法，并毋是自家爱死的意思，是在形容一个人真好运。世间人一切的成就，并毋是简单天候靠运气，上界重要的是爱靠家己平时的努力打拼，才会通享受着成果。圣经甲咱讲，正直伊会田园的，要有美娘教业。箴言28章19節。一个人若是只有要靠运气，毋去打拼努力，迄就真正自家爱死。